香地道十三香，王守义十三香独家冠名播出的《天天饮食》。今天我们和曲浩曲大师学做一道什么菜？水煮牛肉。川菜这股麻辣风暴刮到哪里，就把香辣带到哪里，而水煮牛肉的麻辣鲜香，让人吃到嘴里就欲罢不能。这道100%下饭菜需要准备的主料有牛里脊，辅料有芹菜、莴笋尖、青蒜，调料有郫县豆瓣酱、干辣椒、菜籽油、鸡汤、花椒、香油、姜蒜等。水煮牛肉呢、这个是很多人在外头都特别爱点的一道菜。哎，它下饭呢。由于在外面点多了，然后就想在家一定是不能做的，因为总觉得饭馆和我们是有距离的。那、其实今儿咱一做，你就知道没距离了，是可以被拉近的。对对对对、好，首先呢，我们先把这肉呢给切了。第一点，要想保证这个菜好，要想它做的妙招有什么？第一点，选肉。肉呢，你看我们其实选的是牛肉的通脊，这样呢它比较嫩，是吧？这个有的人说呢，用牛后腿做，牛后腿做呢它就出数，是吧？那个呢确实它能出数的，但是呢终归呢不如这个嫩了，是吧？屈师傅是不是特别是在对牛肉用牛肉来做食材的时候，它的部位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非常关键的。对，一个呢选肉，再一个切的薄厚，不能过薄，过薄呢像牛通脊呢很嫩，它就容易碎了、是吧？这是第一招，是吧？然后呢我们要给它入味。哎，我们来点姜汁儿啊，去去它的这个腥味。然后我们来点盐，就是给牛肉初步的码一下味。码下味，对。然后来姜一姜，让它入入味道啊。这时候呢抓的时候手不要太重，因为这肉比较嫩，别让它碎了，是吧？把这味道呢码进去了，然后我们再抓一点点啊，这个淀粉，等于给它上一层薄浆，薄浆，对吧？对。水煮牛肉说到底就是川菜的一个，哎，非常经典的学这道菜就看看里面的门道，在家里做水煮牛肉有哪些要点哈？来，我们给它煎好了，好，好嘞，上点薄浆、这个呢，我们里头选的这个配料呢，啊，有这个芹菜。啊，有这个青蒜，有这个莴笋尖，哎，莴笋最，莴笋尖，放在最上面那个尖，就是带点叶子，哎，它很嫩，吃到嘴里很好，那么下一步呢，我们点火，好，做油，这里头要用到辣椒了啊，用到辣椒呢，我们呢切点辣椒，给它切成节儿啊，这个油呢，咱不使这个，你看，关键点今天还一叫妙招呢。不是什么呢？是菜籽油，好，菜籽油。我刚把色拉油拿过来，你看看，把菜籽油倒下去啊。我们用菜籽油，菜籽油呢，它比较这个粘稠度比较大，特别是四川做凉菜，你说夫妻肺片啊，红油兔丁，是吧？这种浇红油的，浇红油的，它一定用到菜籽油。那么这里头呢，我们要用到这个花椒啊，先放点花椒，这就进入到川味的部分了。哎，对，先把它煸一煸，其实煸的也不是很，哎，给它出来这香味儿就行了，有一点点香味，别千万别炸糊了，是吧？别炸糊了，先搁这控控啊。好，这时候我们再把辣椒放下去。有这两样东西下去啊，相信已经有人流口水了。哎，你看没有？稍微变变色，哎，这就我们倒入碗里头了。好，倒碗里头了啊。哎，好。啊，好香。控油。哎，辣椒花椒我们全给它炸香了。哎，辣椒只有在这个时候才特别可爱，请原谅我这样说，我知道好多人特别爱辣椒。然后呢我们给它放在这个板的那个砧板上啊，看来还要用，对，我们还要给它斩碎了。其实如果菜籽油确实是家里没有常备，买回来又不会老用，用色拉油也没什么问题。哎，对对，家里如果咱北方家里没有这个菜籽油，说我这菜就不做了嘛，没关系，是您这色拉油也行，是吧？我们当然了，这个味道没有这么美了。是它这个搭配，只是告诉大家，这个呢是叫顶级搭配。对。哎，一般来讲呢，川厨做这菜讲究什么？切点刀口花椒、辣椒。刀口，哎，什么刀口？就是其实呢是炸香的啊，或者是焙香的、烤香的这种花椒、辣椒，然后上砧板上呢，然后给它切碎。切的时候呢，哎，用
左手按住刀头啊，用右手来炸它，用跟这炸刀、啊、炸刀法是吧？那、嗯、所以这种切出来的叫哎刀口花椒。这样切的意义就是跟我这么剁有什么区别呢？哎、这样它省着不崩，不崩。再一个呢，不毁砧板，要不当当当剁，你把这砧板也毁了，刀也毁了，是吧？这种感觉是切的这个刀法，是吧？嗯。好，我们哎这招，刀口花椒辣椒我们都做好了，做好了放在一容器内，待会儿留着备用了。对，嗯，哎，嗯，这个肉也切好了，嗯、刀口花椒辣椒咱们也备好了，嗯，下一步咱们就该做这个底了。我们先放什么？先放芹菜啊，不能让它捣乱。因为芹菜呢纤维比较粗，是吧？它呢比较经火候，所以我们先放的。嗯，这个叫什么？采用干煸的方法，是吧？干煸的意思就是用少很少很少一点点底油。底油，哎，嗯、生煸它，把它的水汽煸出去。炒熟了啊、嗯嗯，然后呢，哎，芹菜炒差不多了，把青蒜我们放下去。嗯。哎，把这蒜香哎也给它煸出来。嗯。您收火了，是因为现在、这个、哎不让它别让它糊了。对对对，因为毕竟都是青菜嘛。对。过了也不好。糊了就不好了。过了不好、啊。最后再把我们那个青笋尖放下去。对。特别是因为我们在这个煸的过程当中呢是干煸，干煸，哎，没有什么油来隔离，所以这个火温不能太高了。对，你看也倒烟了，嗯、也出香味了、嗯，水汽也挥发到一定程度了，嗯，哎就可以了，哎关火、哎，蔬菜已经有了干香，对，好了，水煮牛肉底打好了，底打好了，啊、嗯，下一步，哎，我们要煸那什么了，豆瓣辣酱了，哦，还不到牛肉呢，对，哦。来摆一些，来放入这个菜籽油，嗯，然后把这个郫县豆瓣酱，这也稍微染一染啊、嗯，不让它那么整粒的啊。煸这个我们就得多搁点油了。来，然后呢，把这个姜末、蒜末，嗯，放下去一起煸。嗯，这个在炒酱汁的时候是特别明显的哈。嗯，所以这个姜蒜它的味道也得要出来，那现在就能体会到一点屈师傅刚才说的这种酥的感觉，酥的感觉了、嗯、哎，让它一点点水分，你看刚开始水分很大，是现在水分越来越少了，对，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家不注意这些，下了酱扒了两下就下水了，嗯，那它这香味就没这么好，就以为过过油就行了、嗯、不行、哎、它一定要到温度，中国人做菜讲究叫鼎中之变嘛，是吧？要火中取宝。嗯，您刚说完温度那两个字、嗯、我一呼气一吸气儿，嗯，我觉得这个火候可以了，哎，这突然间就有了香气了。哎，到这火候了，行了，这个时候下开水，就是下开水，汤就来了。对对。但是屈师傅到这个步骤为止、嗯、这个水煮牛肉的调味其实并没有完成的。哎，没有完成、嗯、没完成。这只是一个底味。是。嗯。汤来了。哎、开火呢，我们要把这个我们煸好的东西好好煮一煮、嗯、啊，把它这个姜蒜嗯一些豆瓣酱煸香味的感觉要很好煮一煮，嗯，让它所有的香味都浸在这汤中了、嗯、啊，这汤中要把它们的精华啪全吸出来，不是说用这个水去冲淡它、哎、而是靠这个水把它再给拖出来，对，把这味道煮出来，嗯，煮出香味来了，哎，这时候差不多了，我们把这渣子去掉，这就是、哦，吃货要求更高级别了，一般来讲直接下就行了，嗯，我吃货讲的话我们要什么精益求精，嘴里不要渣子，所以把这个要去掉，嗯啊，撇一下，哎，其实把这渣子是吧，你看、嗯、这就清出来了，只剩下那个纯汤了，纯汤了，哎，这样做出来肉就比较干净利落，嗯啊，好，这个时候我再把这个牛肉再下去，嗯啊，这个下的过程中呢一定要注意，要什么散着下啊，千万别给它弄成变成一团，一会儿它不是成片子了，它就吃嘴里就没那么嫩了。哦，是吧？就像我们有时候炸东西那样的，一点一点的下去。给它放开嘛，你看看，舒展开来。你看看、这个动作难道不是关键吗？也是很关键的啊、哦！要保证肉的鲜嫩，是吧、嗯？你说我这么一坨放下去，然后再拿个筷子打开，这过程当中可能就已经分不开了，就是、一个呢，再一个你一搅和，这点外边挂着层糊下去。对对对，关键是这个姜就没了，姜就被洗掉了。嗯，所以这一步手法很关键。哎，哪开锅咱往哪放，是吧？嗯嗯，尤其是后下的这些哈。好。好的。我们这牛肉就下去了。嗯。哎。对。这个做这道菜很关键的一点叫什么呀？保它的嫩度、嗯、啊，保它的嫩度。
对，这个汤下去我们已经静静的煮了一会儿了。哎，这个东西不要怕熟啊，有那么这个九成熟就行了啊。这个看上去就等于是牛肉里面如果还稍稍有一点显得红嫩红嫩的地方就没关系，有九成熟就差不多，保留这个感觉。哎，对，让它很嫩。哎，要出来吗？让我给它捞出来。捞出来。哦，直接捞在这里。捞在里头了。哦，难道上面一会儿要泼油吗？对，非常聪明。下面我们最后我们调一下味啊，加一点点盐，因为我这个郫县豆瓣酱了，因为很咸了，所以这盐就一点点就够了。啊，我们加一点点料酒去去它的腥味，来点酱油，哎，提起它的色泽和味道。现在就剩下我们炸好的这个用刀口的什么刀口辣椒和花椒。哎，这个汤我们调好了，啊，最后我们给它拎在这肉上。如果说到这儿，这个水煮牛肉就算完成了。哎，这个其实呢是完成了一半啊，这才刚完成一半。对，基本上呢最关键的一点是最后吃这香味了。哎，最后了，我们要把这点什么呀，这点花椒辣椒我们要搁上去了。嗯，刚才曲师傅说了，到目前为止水煮牛肉呢，还只能算是一半。对，可见下面这个步骤它占了一半的重要性，很厉害。其实呢它很简单，但是香气出来不出来全靠它了，占这一半了。哎，啊，这蒜蓉留着一半蒜、蒜蓉一定要加上。我们锅烧热了，烧热了之后呢，我们要把我们哎刚才炸花椒辣椒这个菜籽油，我们要给它加热 了。哎，所以最后这一步，你看看菜籽油也好，花椒辣椒也好，确实也是川菜的精华所在哈。最后我们这点肉干丝，你看着是刚刚断生，来点热油一呲，再泡在这汤中一泡，哎，你琢磨琢磨就全熟了。这虽然是在家里做的，但是谁敢说我们是山寨呢？绝对是正宗的呀。这个油要大约在什么？在七成热，七成热，那就比较热的。哎，也不能太热了，太热了冒烟着火了也不行，是吧？那里头营养素你不至于吧？哎呦哈，你这一说多了，一聊着了。那我不说话了，看着点儿。哎，行了，现在你看这一冒烟了，这温度就差不多了。哎，这时候关火，一定记住关火，把这锅来了啊，来了啊，别出声，往上一倒啊。此处有掌声。哎，此处有响烈的掌声。哎，好，底下呢又有青菜，中间的好的汤水配上滑嫩的牛肉，是吧？你吃起来这个味道就全足了，好巴适哟。哎，太棒了。麻辣新鲜的水煮牛肉是这样做的。第一，牛里脊切片，用姜汁盐水淀粉腌制上浆备用。另起锅下芹菜青蒜和莴笋尖炒到断生，起锅装盘垫底。第二，锅上火，倒入菜籽油，放花椒和辣椒，变色后控油捞出，铺在案板上炸成刀口花椒辣椒备用。第三，锅再次上火，放菜籽油，下郫县豆瓣酱、姜末、蒜末，煸香后倒入开水，煮开后避出渣子，将牛肉片抖散下锅，煮到九成熟后捞出装盘，剩下的汤汁中加盐、料酒、酱油。调好味道后浇在牛肉上，将刀口花椒辣椒和蒜蓉铺在上面，浇热菜籽油即可。除了这个之外，曲大师今天还要再教给我们一个锦囊呢。简单快捷入味爽口的夏季小凉菜爆腌芹菜叶，需要准备的食材有芹菜叶、盐、蒜末、醋、干辣椒、香油。做法特别简单，一，芹菜叶洗净控水，加盐、白糖、醋、蒜末拌匀。二，锅上火，倒入植物油和香油，直到微微冒青烟的时候，浇在干辣椒上，成为辣椒油。三，将炸好的辣椒油泼入芹菜叶中拌匀，撒少许白芝麻即可。经典中国香，地道十三香，由王守义十三香独家冠名播出的《天天饮食经典菜谱》，现在就送！点击官网、微信、微博三个方式下载，一天一道得意菜。